廖帅，今天的你吃油饭了吗？今天呢，我们来到哪里呢？我们来到了台中市万和宫南屯老街这边的一个老街美食。这间呢叫做知丰美食，是我从小吃到大的美食。小时候啊，都在南屯菜市场里面吃，然后老板他们的儿子长大之后啊，就各自出来各自开一些分店。而他们家什么最有名呢？哇，他们家的麻油饭炒面最有名。今天呢我们吃是什么？就是这个。哇，超香的，而且啊，它现在都是这种小铁锅装。这里的麻油饭啊，称之为油饭啊，非常有名啊。你看它这个包装，包装有多么精致啊！逢年过节啊，小朋友周岁啊、满月啊，都会订他们家的麻油饭来吃哦。今天就吃他们的麻油饭以及综合汤，综合汤啊也是非常厉害，一碗30块啊，里面有什么？里面有一些豆腐啊、猪皮啊、香菇贡丸啊、跟菜头哇。他们的香菇贡丸特别好吃，这个才叫香菇贡丸。有些香菇贡丸一点味道都没有，也叫香菇贡丸。好吃。牛肉饭表现如何？好吃哦。他们的麻油饭，它有香的味道，好香哦。然后里面啊，有一些小肉末跟油葱酥，上面还有鱿鱼。就红色的辣酱也太好吃了吧？这不是辣酱跟他要的。我再多加一点辣，而且呀、这个油饭的酱啊，超好吃的哎！你们吃起来会有蒜泥、番茄酱、一点点味噌、生糖，哇！这个酱料啊，真的是油饭的灵魂啊！哇！他们香菇也好好吃哦。看一下这个。全程是汉神元前进，然后宣布十月份要来吃。他们的综合汤啊，也是很好吃哎。是，网上的有的。这菜头也都超嫩的。一咬就化开了。崩溃，哇！这些老店啊，才会懂得用崩溃去熬汤，熬出来汤啊，超鲜甜的。等一下吃完啊，我们要去万和宫走走，去拜拜，就跟着廖帅去万和宫看看喽。记得美食哦，麻油饭。各位看一下后面这个，这个啦，这是文昌帝君啊。很多学生啊，每年啊考试啊，或是一些联考啊，都来这边拜拜啊。接着啊，我们就去万和宫。万和宫在哪里呢？就是在知丰美食隔壁而已。各位看一下，就是我后面这一栋，这一栋呢就是万和宫。万和宫呢拜的是妈祖。这年头啊，看得到歌仔戏啊，是一件非常难得的事情。各位看一下，哇，超难得的！现在小学生应该都没有看过什么是歌仔戏吧？也只有在一些老街啊，或是妈祖庙啊，才看得到这种歌仔戏。逛着逛着，肚子呢又饿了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去再去吃一间非常厉害的老店——馄饨面。走啊！馄饨汤干面，干面有没有？没有吗？真没有。最有名就是馄饨汤，哇，这个馄饨汤啊，
它是用猪油啊、肉燥啊、红葱头啊、熬煮而成的一些肉酱，然后淋在那个馄饨上面啊，啊，而且那个馄饨啊，就是每天现包的。每天啊，就包需要的量，包完的话卖完就没有了。个人认为啊，馄饨要配什么？馄饨就是要配大骨汤才好吃啊。馄饨配什么？什么柴鱼汤啊？麻油饺，这种新鲜的猪肉啊，每天用红底猪啊包的那馄饨啊，超好吃。老饕吃法怎么吃？就是要加一碗馄饨汤，那个干面配起来超好吃。干面再加什么？再加这个料，这个大月老醋店超好喝的这个醋。这个干面啊，加完那个醋之后啊，哦、超好吃。吃干面呢，就是要加醋，而且是那种百年老醋啊，超香的。而且这里啊，有很多老顾客啊，都来这边吃面，几乎啊每天都来报道。老板啊，稍稍问一下，哎、欸，今天吃啥？赶快吗？都知道那喜好。这种啊，在地的家乡味啊，吃的就是一个老味道。一般人可能觉得说啊，吃起来还好。不过呢，都有这种从小啊吃到大的啊，有一个记忆在，就会觉得哇，特别好吃。今天来万能宫这边拜拜啊，就吃了两间超级老店哦，每一家店都是四五十年历史，超饱了。我是廖帅，黑森廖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